大家好，我是奔腾拳师的阿松，这期又和大家见面了，这期给大家介绍一条这个还是咱家的老拳，就是海豹，曾经知道这条拳的我都知道，我们也做过这期拳，之前曾经配过了以后呢，半个月吧，18天，然后长春的一个哥们儿通过一个咱这个平台，他就给我买走了以后，但是在他那边是生了4条，生的确实不多，说实话确实不多，生了4条。但是现在他又跟我说，老哥，我这个狗，意思是他没时间养了，他说想卖了的。我说你不要卖了，我还原价给你收委托了，你还给我用回来吧，所以说把阿宝又接到手了，前有1个星期前吧，把阿宝又接回来了，所以现在他又坐落咱奔腾门下。因为我对这条狗非常有一定的感情，所以说这条狗也非常不错。它是富士本的这个延续，大家都知道狼王富士本那条拳确实在中国也做了巨大的贡献。当时我就没有考虑，我迫不及待，我说那你快给我用回来吧，我原价给你就行了。他说那行哥。所以说我们对每一个拳师了解，还有对每一个拳师的感情，都是在心目中都是有一种这个说不出来的那个感觉，所以这也是我对阿宝，在家里我不叫他黑豹，因为叫习惯了，从小就叫他阿宝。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条拳的头板，这条阿宝的头板非常强悍，嘴筒非常大，目拳弓向，它的头板属于一种四方头板，不是属于那种这个长形的，它属于一种四方脸，头板非常方正。见到生人见到陌生人非常有一种强悍的抵抗意识你看这是见到陌生人了，中了阿宝，又看到陌生人，你看他见到陌生人就这种样子。好了，阿宝，自我护场的意识非常强悍，在家也是这种样，在家也是这个样子。在我家里边，在我那个场地里边，遇到有陌生人，就是非常怎么说，非常忠诚，但对我还是非常好，背部流水非常好，这条拳，背部的沉淀是一般的木拳中的佼者，背部沉淀是非常好，头板力度非常强整体结构非常完美，尾巴非常粗壮，毛色素非常强悍。这条拳的毛色素比其他木拳要好这个毛色素非常好，头板的耳位也非常好。好了，朋友们，这期关于阿宝的这期节目又要和大家说声再见了阿宝呢也即将快发行了就希望阿宝的多多关注这个有很多朋友问我这个私信问我不知道怎么去私信就在我的头像的右侧你点这个私信，有什么事情我们再私聊私信这期就到这里，谢谢大家。